后门等会儿的，后门要不要开？后门开后门。等会儿，后门等会儿，开个这个车门的。打开后门。把后门打开。好。那捆包呗。咱们在后头听不得，这前头朋友。看啥子？妈妈拿过去，我要拿过去，拿过去。这钱没看，这钱没看到，我俩都摸了。你的钱没查了。多少钱？这样，把手机给补给站。手机给他了。能到，那都能到。
那个后面已经挂起来了是吧？不用，要你慢慢拍过去，很好的再挂，不要挂。啊，好了，没事。等一下。